前几天我开会的时候怎么讲？我说这一份报告的内容不可以流出去，我有没有说？我有没有说？结果为什么这份报告这么重要的内容，今天反映在盘面上？我看很多我们这个报告里面提到的股票都大涨，鸿海也大涨，还有另外那2档股票也大涨，买盘不断的流入。如果不是这份报告流出去，怎么会发生这个事情？我一定要把这个内鬼揪出来，不然你们有没有人要承认？当然我觉得很难，来没关系，我就在这边公开讲，承认我就原谅你。没有人要承认，没有人要承认。如果真的被我抓到，还是你们要检举？如果是你们知道谁？来，没关系，比出来。谁？我什么可能啊？会不会我在节目里面提，被大家知道？我靠，错怪大家了啊！好了，又打扰你吃面了，拍谁了？哦，我们先上会啊，你先吃了，拜拜。